报道，详细报道温家宝家族27亿美元资产，这我都不怀疑这个真实性。但是我知道这肯定是中南海有人一派爆料。你看江泽民家族垄断了中国的电讯行业，岂止几十个亿啊，几百亿、几千亿都有。李鹏家族垄断了电力行业，也是几百亿、几千亿。还有胡锦涛家族也有问题，他的儿子垄断了机场扫描仪合同，还有那个对外的合同、纳米比亚的一些案件，还有贾庆林家族都有问题。为什么单单是把习近平家族问题爆了出来，温家宝爆出来，实际上这是挺博派的一次反扑，有计划、有预谋的反扑。因为习近平不听江泽民的话，所以他们要整他一下，他们要告诉外界，习近平也不干净，习近平家族也不是你们所期待的那样廉洁的，也不是要搞政改的，所以要给他一个下马威。他们要打击温家宝，说他并不是你们想象的改革派，说他也是贪腐。所以你看温家宝这一次实际上受了重伤。温家宝就算不对国外做检视，不对国内做检视，对党内也要检视。说作为中共领导人，从来不对外面的报道做检视，但是温家宝家族委托了2名律师，发表了6点声明，这是破天荒的，这被迫做出了检视。他这一检视，这党内的发言权就减少了。因此，温家宝作为一个改革派的龙头人物，他没有留下任何政治遗产，在常委中没有留下一个政治传人，到明年3月退休就风轻云淡的走了，非常可惜。说改革派受了重创。那刚才高先生说，为什么老人政治会成功？我已经说了，这是由中共党内的政治生态所决定。这个政治生态就是保守派是主流派，改革派是非主流派。说我一再对改革派喊话，中共改革必须走向民间，跟民间力量相结合，你才有可能实现你的政治理想。你要在党内争高下，你绝无胜算可能，这完全在我的预料之中。另外，刚才高先生又问，为什么胡锦涛斗不过江泽民？有很多原因。首先从个人特质上，胡锦涛在文革中是个逍遥派。你们知道什么叫逍遥派？逍遥派就是尽量不想卷入任何纷争，这一派那一派都不想参加。文革中当逍遥派很不简单了，不容易啊。文革派是全国人民都卷入这一派那一派，不是造反派就是保皇派或者别的派。胡锦涛居然是个逍遥派，这就是胡锦涛这个人呢，就是懒于实政。结果这个人阴错阳差当了这个党和国家最高领导，就是共青团系出来的。他跟人交往就是一种官样文章，他跟人说话他无法跟人套近乎，他只能说一点那种很书面的一些语言或者官样文章。他跟江泽民不一样，江泽民这个人虽然很坏，但这个人很会套人情、套近乎。他去任免什么上将啦，任命什么委员，他总是要请到家里人先吃个饭，摸人家的底，跟人家去套交情，说一点家常话，说一点什么闷声发大财这样的口语。胡锦涛不会，说胡锦涛拉关系根本不是江泽民的对手，这是一个。再一个就是，胡锦涛这个人他的路线不对，你要么就是走改革这条路，你要么就是说有另外一条江泽民的路线，他那个两个都不是。尤其的，这是过去10年是最需要政治改革的10年，他拖延不改，错失良机，其实把他的政治资本也消耗殆尽。然后还有就是说，这个胡锦涛这次也退了，除了权力斗争的失败之外，你看他如果16大他不是江泽民的对手，16他接班，江泽民给他布置了9个常委，稀释他的权力，其中7个是江西来监控他，军委11个军委，10个是江泽民的监控他。好，我们可以理解胡锦涛无所作为。到了17大过了5年了，胡锦涛应该有所作为吧？这个17大仍然由江泽民主导这个人事格局。结果到了18大，江泽民都走了10年了，胡锦涛执政10年了，是不是应该由胡锦涛主政局面了呢？结果我们看到权力斗争的结果，10个人角逐常委出局的3个全是团派。有人说汪洋太年轻，57岁，说李元朝太年轻，62岁可以等一等。那刘延东呢？刘延东67岁了，跟俞正声同一个年龄了，为什么也出局了？很简单嘛，团派嘛，团派斗不过江西嘛，团派全部出局。李克强是常委中的硕果仅存，但是5年前就定好了常委，当然不会出局。如果不算李克强，那就团派全军覆没。所以这就可以看出那个胡锦涛权力斗争的技术是多么差，技不如人的。
所以说我在中南海后科学就写了这个脸皮厚心肠黑的这门学问。这个中国以前有个作家，也是我的四川老乡，叫李宗吾，写了个厚黑学。他当时就说这个中国传统宫廷政治啊，就是谁更厚谁更黑，那就是赢家。比如说他首先举了刘邦跟项羽的例子，刘邦就够厚够黑，而项羽就不够，说项羽败给了刘邦。这个他后来就讲，他说厚黑学的最高境界还没有出现。他说什么是叫最高境界？他说厚而无形，黑而无色。他说还没有出现。实际上他话一刚落出现了，就是中国共产党集团。所以我觉得他厚黑学没写完，我就写了中南海厚黑学来继续。我从那个毛泽东是厚黑学大师，到周恩来精通老二哲学，写到上海江泽民是上海帮帮主，一直到这个胡锦涛是红孩儿，一路写下来，写到了这个薄熙来要篡党夺权。前半本书写他们的个性心理行为特质，后半本书写他们的政策形成，包括对台政策、对西藏的政策等等，还是比较精确啊。这个我很高兴的听到这个永诚文化总经理在哪里？廖志峰先生告诉我说，这是他最近出的几本书里边是第3大畅销书，非常感谢，而且说是很多陆客来买这个书，很多大陆人买这个书，所以非常感谢，大家给他一点掌声好。台湾人也应该多看一点。对，但是我要补充一下，就是胡锦涛的裸退除了权力斗争的失败有一个北京话叫死磕，就胡锦涛全争不过江泽民，他就死磕了。他就跟江泽民同归于尽，说我不干，我要提出一系列条件。他裸退有条件的，他有好几个条件，其中一个最大的条件就是要废除江泽民的特殊地位，因为在16大确定了一个特殊条款，说重要事项需请示江泽民同志。说这次胡锦涛裸退就把这个条款取消了，所以我们大家看到了中央军委的江泽民办公室被关闭了，中南海的江泽民办公室被关闭了，至少在形式上结束了老的政治。我在今年8月份写了一篇文章，发表在香港《开放》杂志，题目叫做《胡锦涛裸退为上策》。我就是说，劝告他不要效法江泽民，不要恋见权力，留下一个漂亮的背影，给中国开创一个权力交接制度化、程序化的好的榜样。而且，如果说我最后2句话说，如果能由此结束老人政治，则功莫大焉。我不知道他看了这个文章没有，也许他们有收集，也许他们看了没看，不过没关系，他裸退了。这个符合我的期待，而老人政治结束了没有？形式上结束了，但是江泽民和胡锦涛他们退休了，他们仍然会有动作，台前幕后动作不断。但是由于这2个人是死对头，所以他们的动作会互相抵消，所以反而给习近平施政留了一定的空间。当然，我前面说了不容易，因为习近平受着5个大林常委的监控，说不容易，看死内阁不容易。谢谢，请大家继续。我想我提一个问题我想我们很多这个关心土国人很关心的就是说刚刚这个陈峰先生也提到说这个现在习近平的最大的一个挑战当他接班之后，相信就是土国的问题，因为这个自焚的趋势，我们曾经在最近1个礼拜之内有7个人自焚那已经达到了一个。真的，我觉得是一个人类的这个极限的那个临界点。那但是我们现在还看不出来说，到底这个中共的智障政策会不会有所改变？那这个部分我想请教一下，这个中共的智障政策在现在的新的局势里，谁是那个关键？那它改变的可能性有没有？那要怎么使它改变？就是说，我们常常会觉得你给他很大的压力，他好像也不会改变；可是你求他，他也不会改变。所以这个政权是一个，就是也少见嘛就跟我们我们政府也蛮可以比的，就是一个很难不知道拿什么事情来影响他这个感觉。所以可以跟我们说一下。就中共这个政权很势利，你看他对台湾、对西藏不同的态度，有的书上也写了，就看出来，台湾即便你主张台独，因为台湾有在野党、有民进党主张台独，即便你主张台独，我记得还有一句话说，台独也要团结。为什么？他把台湾吃不下来嘛，有海峡相隔，有台湾50万军队，有海陆空，有台湾2300万人，他吃不掉你，他就来骗你哄你，他连台独也要团结。结果对西藏怎么讲？达赖喇嘛不坚持藏独，
说愿意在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下进行自治。他不仅不跟达赖喇嘛谈，反而给达赖喇嘛头上有个藏头的帽子，死活不能脱。就这个政权是非常势利的，非常的就是功利化，他完全没有理念可言。所以总的来说。